来，太太，带给太太呢。想看看我们的鬼虾哈，一样样来。主播极力推荐鬼虾，主播极力推荐1号链接鬼虾。如果新进来到直播间朋友，可以去看一下，55块钱1斤包邮啊，55蚊只1斤包邮。老板，1号链接。然后魔鬼鱼现在我也不知道在哪里有，所以是不知道价格。花蟹今天50，饭海跟着50，螺咖裸价1斤大概4只那种总货，看到吗？就是551斤。那么我们的鬼虾。拿的时候都是活的，因为我们没有打氧机器，所以说直接用水冰处死本来有海水的，这个宽烂了，你有矿海蓝会流晒的海水的，可能看不出它有多漂亮了。天然野生大鬼鲨1斤10条，55、55，大家要什么先点点关注啊，将关注点，将关注点上一下。红爪虾、鬼虾、红爪虾、鬼虾，喜欢的朋友哈，中意嘅朋友在底下小黄车底下小黄车，1号链接眼前这款鬼虾，拿的时候都是，都是活的哈，都系生命的，都是生命的，叫做红爪虾，也叫做鬼虾，也叫做角虾，都是它，亦都叫角虾，都系佢哈。包邮价格底下小狂车1号链接，要链接包邮价钱，大家适合的可以直接去拍，好吗？拍了的朋友可以说一下哈，拍的朋友讲讲，包邮价格3斤168，5斤270， 10斤538。嘎嘎漂亮啊，嘎嘎漂亮！拿的时候全是生命的天然野生海虾哈，天然野生海蝦嚟噶，天然野生海蝦。歡迎每一位來到直播間朋友，大家早上，歡迎每一位來到直播間朋友，大家早上好。想要的朋友點上關注，然後告訴一下主播。這款蝦就主播極力推薦的，主播給你推薦的，1斤大概是10頭順豐包郵，廣東省內看不能今天發，明天到。廣東省外，只要你是核心城市的話，也可以明天到。好比如像北上廣啊，這些核心城市的重慶啊，成都啊，鄭州啊，這是核心城市的，也可以明天到哈。要的朋友在1號鏈接要鏈接，1號鏈接哈。1斤大概是10條，發的是順豐，能不能想看別的？等一下咯，現在。好像也没有你说要的其他的了，没有你要的其他的了。魔鬼鱼肯定是没，暂时还没有。我看看不要手电筒了吧？我拿，安阳可惜你没有。我们拿的时候，大家如果看到都知道都是活蹦乱跳的。又没有打氧的东西而已。大家要什么想点点关注啊，点点关注，将关注点上一下。来，去睇睇有冇其他貨翻嚟啊？花蟹的話，你大概要多少斤咯？你經常落碼頭賣㗎？大家有沒有海鮮？點點關注，點點關注。翻車帶每斤加5塊錢人工費。歡迎大家，歡迎來到直播間朋友。
魔鬼鱼、花蟹、发海。发海啊，有我了。这里有几个花蟹，我尽量会帮大家批价的，尽量会帮大家批价的，讲到多少就是多少。有啲咁靚嘅魷魚，而家我去賣點就得，啱好過阿潘就好好個。有冇錢都贏，要搶不贏。我齋好啊，整個屎忽又細條，細啲仔彈出。我知道你冇炒，冇炒都冇炒。哎呀哎呀，行都行唔喐啊！買有乜嘢？買有嗰啲生命嘅呢？沒有那個生命的呢？大家給帶條線，多謝關注啊，多謝關注。關注的朋友要什麼海鮮可以說一下哦。馬有沒有？沒有哦。馬兩隻嘅齋咧，馬齋有得贏啊！冇有現金都冇得。沒有泥鰻魚嗎？還沒有回來呀、老闆。奶鰻魚還沒有翻來，還沒有回來的。馬椒魚新鮮嗎？底下小黃車3號鏈接，包箱不好吃。不新鮮的話可以理賠的，我們是有售後的，賣海鮮是有售後的哈。這條船看有沒有泥鰻，很小條的泥鰻。啊，這個，那麼安陽老闆，小泥鰻，哎呀，真係好難，真的是好難。看到嗎？小泥鰻，發貨東莞石龍，今天發，明天到。那個357的老闆1號鏈接鬼殺極力推薦啊！看到泥鰻嘛，很小條的，看到嗎？好細一條嘅喎，這種10塊錢1斤包郵，發成都在基本明天也能到哈。外省的朋友建議拍5斤或10斤哦，拍5斤或10斤，新鮮的蝦，1號鏈接的蝦，嘎嘎漂亮，阿美。要連這個蝦非常之靚仔，要買好細一條嘅喎，睇清楚喎，講清楚的喎，很小一條的喎，大概要多少斤？看到嗎？很小的天然野生，很小條的，很小條的。要5斤，3個50的鏈接給你啊！看一下1號鏈接，剛剛才在蝦那裡過來。要去看蝦呀？要多少看蝦的？超過3個想看蝦的，我就再去看一下，好嗎？包沙包郵，底下小黃車，說清楚啊，很小條的哈。再強調一下，不是你去市場買的那種養殖的那麼大一條的吧？哈。帶5號鏈接，老闆。安陽老闆，100%野生，有1條不是野生賠1條，有2條不是野生賠2條。還有多少要看蝦的？要看蝦的朋友扣個1看看啊！再要走回去，走來走去很累的哇。
这5號鏈接啊，楊老闆，5號鏈接係泥蚊仔。好有的，如果啲魚冷擦擦嘅。還有沒有？超過3個就舉給大家看我們的鬼蝦。你睇我哋個鬼蝦哈，這好靚嘅鬼蝦，給你推薦。我們拿的時候都是生命的鬼蝦來的。龍利這個龍利35塊錢一斤，35蚊隻跟螺價，包郵45，幼年大條的。包沙包郵，老闆，其實就是鯊魚費太貴了，就是鯊魚費太貴了。這個一現場拿大概是5塊錢。